5种肺部清道夫食物，守护冬季呼吸健康。告别咳嗽、痰多。最近又到了各种病毒大爆发的季节，呼吸道疾病高发，支原体肺炎、流感等成为热议话题。这里推荐几个养肺高手，有助于提高免疫力，保护好娇嫩的肺脏。1. 白萝卜。中医认为，白萝卜有祛肺火、顺气化痰的作用，非常适合咳嗽、有黄痰的人群食用。白萝卜生吃可以止渴、清内热，熟食可消食健脾。冰糖萝卜饮。原料：萝卜1个，冰糖、蜂蜜适量。做法：先将萝卜洗净，擦干水，在萝卜的上部1/3处横切一刀，上部放在一边，用小刀把下部中心掏空，注意留1厘米左右的边，在空洞中放入冰糖，把萝卜上部盖好，周边用牙签固定好，放入密封罐存入冰箱，6天后拿出来，打开萝卜，里面的冰糖已成浓汁，注意放萝卜时要放正，歪了水会倒出来，将汁水避出，再加少许蜂蜜，即可做成冰糖萝卜饮。功效：镇嗨化痰。2. 银耳。银耳味甘性平，有补肺益气、养阴润燥功效，可治肺热嗨嗽、虚劳咳嗽、久寒喉痒、痰中带血、虚热口渴等症。冰糖银耳汤。材料：干银耳50克，冰糖40克。制法：将温水浸泡，则净的银耳放入碗内，上笼蒸10分钟，冰糖融化后备用。汤锅置火上，放入开水、银耳、冰糖水，先用旺火煮30分钟，再改微火煮20分钟，至银耳熟烂，盛入碗内即成。功效：滋阴润肺，补中益气。3. 梨。梨味甘、微酸、性凉，入肺、胃经，能生津、润燥、清热、化痰，善治肺热燥嗨、阴伤久嗨、胸脘烦热、唇裂口干、口舌生疮、大便燥结等症。冬季体质弱，时常感到睡不好，胸口闷，易生病，那建议您揉手上这条神奇的线，养肺、养心、强体、助眠。点进视频和国家认证康复治疗师、中医保健师学育养妙招。川贝蒸梨。做法：梨一只，洗净，去皮，切开。梨与川贝母6克，杵碎，冰糖少许，加水半杯蒸熟。用法：炖服，每日1次，连服3天。用于阴虚久嗨。需要注意：咳嗽初起属风寒咳嗽者，或咳嗽虽久但属痰湿咳嗽者，均不宜吃。4. 马蹄。中华本草载其入肺、胃经，性味甘寒，功能清热生津、化痰消积，主温病口渴、咽喉肿痛、痰热嗨嗽、目赤、消渴、痢疾、黄疸、热淋、食积、坠油。5支饮。材料：雪梨1个，藕1小段，荸荠5个，麦冬30克，鲜芦根50克，可用鲜毛根代替。做法：梨、荸荠去皮，藕、麦冬、鲜芦根洗净，切片后用纱布包裹，置于锅中蒸10到15分钟，蒸软后榨汁即可。功效：甘寒清热，生津止渴。5. 银杏。银杏果其实就是中药里的白果，又名鸭苓眼，是银杏的种人，味甘、微苦涩，性温，有小毒。据《本草纲目》记载，熟食温肺、益气、定喘嗽、缩小便、止白浊，生食降痰、消毒杀虫。白果薏仁汤。材料：白果12枚，去皮、去心，薏仁100克，冰糖适量。做法：上述材料洗净，至锅中加适量水同煮汤，熟后用冰糖调味即可。功效：健脾利湿，清热止痛，祛风排脓，适用于脾虚泄泻、痰喘咳嗽、小便淋痛、水肿等。罗汉果。罗汉果性凉，味甘，它含有的罗汉果苷能减轻肺部的炎症浸润，改善肺部状态的功用，而且它富含膳食纤维，每100克干品含膳食纤维高达38.6克，
还能促进肠道蠕动，有效缓解便秘的问题。推荐食谱：罗汉果菊花糕。食材：一个罗汉果，2个雪梨，6克夏枯草，10克胎菊，4颗红枣，白凉粉，椰奶。6克夏枯草和10克胎菊，放在清水中浸泡15分钟，然后再用手轻轻揉搓，用流动的清水反复冲洗几遍，直到表面的杂质全部清除干净，再捞出沥干水分。2. 准备2个雪梨，用岩浆把表面搓洗干净，连带皮一起切成小块。3. 准备1个罗汉果，将壳捏爆更容易出味。4. 准备4颗红枣，清洗干净后剪成2瓣并去核。5. 食材全部准备好后，一并倒入砂锅中，加入1500毫升清水，盖上盖子，大火煮开，再转小火炖煮30分钟。6. 30分钟后，罗汉果雪梨汤已经熬煮好了，再用过滤网捞出果渣，水可以直接当饮料喝。今天我们多一个部分，准备150克白凉粉，倒入锅中搅匀，煮到粉融化后倒出来放凉。7. 现在罗汉果雪梨糕已经凝固好了，借用这个硅胶小铲划成小块，凉粉 QQ 淡淡的。8. 吃的时候舀入碗里，提前冲泡了1袋椰粉，倒入碗里搅拌一下，味道非常的清爽甘甜，还可以根据个人喜好随意添加牛奶或蜂蜜等。白果，银杏果。白果具有滋阴润肺、敛肺止咳的功效，在秋季润肺防燥方面有着独特的作用。白果中的维生素 D2 有镇嗨效果，含有黄酮类化合物、酚类化合物及多种氨基酸，还有助于增强免疫力的预防感冒，增强体质。推荐食谱：白果炒鸡胸肉。食材：白果、鸡腿肉、红菜椒、芹菜。1. 准备3个鸡腿，加面粉揉搓洗去污渍，再用清水清洗干净，接着给鸡腿剔骨。2. 鸡腿肉皮朝上，用刀背斩断鸡瓣的筋膜，再切成丁，加适量盐、料酒、生抽、半个蛋清，少许生粉，戴上一次性手套抓拌上劲，腌制10分钟。3. 红菜椒1个，清洗干净后去蒂，先切条再切小丁，切成和银杏果一般的大小即可。芹菜2根，洗净后也切成小段。4. 切点葱姜蒜，小葱切葱花，葱白分开切，大蒜生姜切末。5. 1勺淀粉兑3勺清水，调制成淀粉水待用。6. 锅中烧水，水开放入白果煮3分钟捞出。7. 锅中烧油，油温7成热，倒入姜末，炒香后将腌好的鸡肉倒入锅中大火翻炒，翻炒到鸡肉变色发白，然后捞出沥油，油锅中倒入葱姜蒜爆香，接着放入芹菜和红椒丁，大火翻炒2分钟，炒至断生，然后倒入煮好的白果、鸡丁，调味加盐、生抽，少许白糖提鲜，半勺香醋，继续翻炒2分钟，最后淋入少许淀粉水，翻炒均匀，出锅撒上葱花，淋上少许香油即可。山药，自古民间有白色山药胜人参的说法，山药是一种药食同源的佳品，它含有皂苷、粘液质等物质，有益肺气、养肺阴之效。推荐食谱：山药小面鱼。食材：山药、面粉、玉米面、鸡蛋、青椒、火腿肠、洋葱。1. 山药2根，洗净削皮，再用流动的清水冲洗2遍，然后再切成小圆片，再给它大火蒸熟10分钟。2. 山药蒸熟了后就是软绵绵的，直接压成细腻的山药泥，进而就用这些山药泥来吼面。1碗面粉，小半碗玉米面，觉得干就少加点水，只要能揉成一个光滑的面团儿就可以。盖上掀个它，醒20分钟，等下更好擀面。3. 醒面的时间，我们先来把配菜准备好。西红柿我用了1个，切成小块儿；青椒1个切丝，小半个洋葱切丝，1根火腿肠切片。碗里打了2个土鸡蛋，加了点盐和料酒，搅散后先放一旁备用。4. 面醒好久会变软一些，
稍微擀开擀薄，再用刀切成小长条后切成小方块儿，最后搓成小面鱼的形状就可以了。5. 锅里水开了，就把小面鱼倒进来，要煮熟，煮到全部飘起来后，再煮个3分钟就差不多了。捞出来后过一下凉白开，避免粘连在一起，接着就可以开始炒了。6. 锅里油热了，先煎鸡蛋，蛋液倒进去凝固后炒成鸡蛋碎，然后倒出来，锅里油热了，爆香葱姜蒜，然后来炒西红柿，先把西红柿炒出汁儿，然后加青椒、火腿肠和洋葱，再倒入1碗开水，调味加盐、鸡精、味极鲜这些，最后把鸡蛋和小面鱼倒进去入个味儿就可以了。7. 撒点葱花就可以出锅了。